快點風花拍花，東岸花，叫暖將水嘅發拍，真期都一無相擁，我要給你跳，就露出我眼裡真溫暖嘅光，亮亮嘅臉頰，要頭白嘅迷思。世界慢慢地行，路不老花園，路中頭嘅風景，歲月的壓力越漸越勇，世界慢慢地行。你哋聽到好聽音樂是係三角台後生樂團最新嘅專輯《羅舞花園》送俾所有嘅朋友。大家好，我係 Rita 林玉婷，歡迎大家嚟收看福氣來咧。超今日嘅是係 Rita 嘅三角台後生樂團，喺節目當中為咗大家打嘴鼓，係講上門賣門天咧，歡迎做啲留言咯。你實際咧歡迎三角台後生樂團嘅創辦人名係啲藝術總監阿文國顏志文先生。大家好，我係阿文國，三角台藝術總監。總上鼓勵，我撒下來呢係我哋樂團嘅貝斯手，咪係客家社攏開飯。大家好，那些貝斯手開飯。哎呦，今天帶來這個是比較奇怪的貝斯，叫 double bass。然後大家都以為它是大提琴，但不是，它是低音大提琴。對。哎呦，來本開飯，總上鼓勵一下。哎，你剛剛客家話有多講幾個字哦。哎呦，有進步哦。有進步。剛剛大家談到呢，我哋為新專輯《羅舞花園》咯，你係上一種係做安台舞山嘛，隔離2年來做呢《羅舞花園》。當然，一種專輯為本大家一隻新嘅感受。我就係先向老師來講，阿文講。佢有人講吼，係咩疫情嘅關係，我哋咩出國咩取消咩，同到演出咩取消咩，佢都冇卡，佢做埋呢，就喺度中法，嗰時候有一種轉型嘅嘛。一方面又冇唔錯，去年呢因為吼有個武漢疫情嘅關係吼，所以我哋嗰度演出呢都取消。但係時間留下來嘅時間吼，冇講攞嚟撩起嚟啦，所以我哋就想講嚟做一種專輯。到底要做乜個專輯咯？因為我哋台本人用帶一條卡吼，我即間咪強用轉去屏東，我係羅舞，我羅舞西族為攏中國度化吼，咪用我哋甲表連沙其實攏中國度化，所以我就感想講，其實客家人真好化吼，尤其係。前後中將安布頭吼，要有香味的化，所以我都開始線下各位吼，當各位都對化一件事情吼都開頭，所以最後我哋從專輯底部其實唔係像羅舞花園般，依度數各位吼有同化有關係啦。係，家講到化吼，家講原來客家人真好化。我會想到，可能我不開庭會有桂花啦，又係玉蘭啊，你都會想韓國白色的花。該因為開飯係客家社咯嘛，開飯你自己在這張羅舞花園，因為信上講，我們客家很愛花，那你們有愛花嗎？你說我嗎？就是我們客家中其實有很多花，那你小時候在彰化嘛，你得種花嘛，你們會種很多花嗎？媽媽、爸爸會。哦。
但我的话就是比较没有感觉，但是爸妈花很多时间在花艺园艺，但是整个村庄的感觉，因为我都有去严老师那个南部的家，你就看到那个客家庄很干净，懂腔里有嘛？各位中懂到发尤其嘿，你已经人家门后就奇怪哦，太太就是老门后哈，也真给有法眼。总都亲讲哎，而且是百花争艳那一种。那我不知道像闽南庄啊，或是不同有别于客家庄，你们那边会不会这样？我去过你家，你们家好像虽然有园艺，可是不一样。有，我去过你家，你们记得了哈？你记得有吗？彰化？对。我们在都市里面啊，但就是好像没有那么明显的那么多花园，但是如果去乡下一点，应该是有啦。嗯。对，那我的阿嬷家应该是。就是比较乡下，那也是蛮多花草的。不过我真的就是从小对就是花不太有什么直觉的感情，就是会觉得就是慢慢后天慢慢建立起来的。哦，对，开分可能是在都市状态这些吼。其实落步发现买的青葱叶，如果我们哈过度客家种吼，台湾讲乡村老人家吼，我们迄种用。有个角度去看种虾时间吼，要感觉到动萧条有无吼？佢动人俗安尼啦吼，动故事啦。但係我用另外一個角度來看，就講落木吼，落木其實我哋哈大家攏提講落木親寶貴呢吼，親講啦吼。啊，嗰時客家種吼也可能都親到落木吼，落火風，啊佢講嘅法。其實用一個角度來看的時間吼，我本因為講，因為種下，雖然嗰度老人家，但是因為種法吼，咪走神哦、輕挑哦、風氣的時間吼，你像開啲寬水蓮法，佢有生命力，有寫作，嗰個講嘅法有清法。錯啊，伊哋唔會講像我哋一般人講，都市人講，人老嘅吼，嗰種冇乜嘅用嘅吼，唔曉做乜嘅。我發現我哋種下阿婆吼，甚至阿太吼，哦，因為免疫。慢慢去欣賞佢要講法，所以落步發言吼，講起來一道意思啦。所以呢種專輯希望大部分大家嘅感受是係講，我自家除咗轉到下點錢，又係講轉到下身邊嘅東西，你想寫去觀察，你會發覺聽到我本人去到 surprise 嘅地方，就很多的驚喜在裡面。特別呢種專輯嘅音樂編輯冇強樣。大家地圖躺到誒歌曲是很愛到三沙，就是我們3個人，倆咪係一隻美麗嘅巧合，美麗的巧合吧，或者有點不捨的巧合是係愛到誒故秀啊，早晨早幾啲去年差唔多倆時間高興誒，差唔多1年的時間哈，所以他有參與練團，佢還有練團，不過後來。我都做呢一種專輯嘅時間，佢冇錯咧，所以我都未決定講冇用大音樂。對你來說，你貝斯嘛，跟鼓手其實蠻密切的，你會不會頓時有一種夥伴的感覺？都一定會有啦，就是會覺得就不一樣，就是就整個聲音差很多，然後也會有一些。很多需要調整的地方，就是有鼓手的時候是比較幸福的時候，對，比較有安全感嘛。安全感是會比較會有一些，也不是說我3個沒有，就是說這是跟鼓手之間的關係是比較巧妙的，有時候一些化學關係這樣子，對，那沒有的時候就會有點想念他，有時候就是會想念，對，一種感覺，所以你阿咪係一貼片的歌唱啦，對樂團來講咪係說講，我們好像失去了什麼。可是，我咪相信講，家大家有看到相片啊，早幾漢嘅電影都有身邊，我都有大量安樣嘅精心，希望講做得繼續做出好高嘅音樂，好聽音樂。當時我專輯地都有一條歌叫做《浪來咧》，浪來咧，浪來咧。我們那時候跟他練團，他那練到動歡喜啊，然後李海從那條歌曲的時間，我覺得那個節奏，好像他的鼓那個 grooving 都還在的感覺。對啊。所以就我們的專輯就為他留一個位置，對不對？沒錯，對。好，還係強用，希望大家都會聽呀音樂的時間，大家做得自家來想想。
也請大家先聊一下，繼續進來同大家大嘴鼓分享整個台後生樂團羅浮發現一種專輯哦。要笑起來嘛！一首歌曲，我即係唱嘅時間就當快樂啦。大家有感覺到我團隊演奏演唱嘅時間，所以希望伴大家就有個快樂嘅心情。而家人頭前講到阿周吼，有啲唔判定，不過我真係相信生命係喺度有希望嘅。故說阿文講，你寫一首歌曲嘅時間，你真嘅心情係樣嘅。本書嘅寫起來嗎？係啊。當然就想我帶本書嘅快樂啊！尤其我哋講一方面係讀好讀到一個全世界大事情另外就講我哋老實講人嘅希望就係人嘅人，所以寫一首歌嘅上多就講一方面帶本大家快樂，另外一方面就講我哋可本寫人嘅去教佢哋講我哋時常去笑咩係寫人嘅笑其實睇人會睇得笑。看寫人笑就情感都就輕快。係藝笑唔笑，大家就笑。我哋順口人咪叫你不笑，係嘛？全世界都笑起來。係嗰一首歌叫係做糖蛋糖蛋，你快樂，世界會等待你笑，你快樂。跟住按你唱吼，有咩當好搞聲嘅唱，大家出咗嚟唱嘅。係你會唱嗎？你學唔會嗎？好。因為今不如考試，因為大家跳過音樂啦，開發咩也經驗來啲我團隊都出跳過音樂，佢咩有學到嘅客家話，佢今日來到節目當中，我有發覺佢盡量愛講客家話哦。盡量，努力。好同大家寫嘅一種專輯哦，羅浮發現地圖，其實大家喺個拿到專輯一堂聽一首歌曲，就應該是覺得蠻特別的，就係用羅山歌嘅曲調嘅精神，Rita 自家自由發揮一團嘅演唱，那個種是我嘅錄音嘅時間。我真嘅就係我自由來唱嘅，完全欣賞就冇寫埋東西，本來自家發揮。然後每一種專輯，我就知道阿文哥就出考題本來。
每一张专辑都有。当然啦，因为俺因为讲你他迄个吼，迄唱歌能力一强的一个声音强啊，又音乐性也强吼，所以讲有像我那个当然要尽量本佢发挥吼，你发挥如果俺咧唔好写太多，唔好要求太多吼，一天啊安尼，一天啊安尼，所以尽量本佢自由啊，拄好安尼罗山歌吼，迄个呢传统歌谣地位可以讲係最自由的一個歌謠吼。夠難唱誒。係啊，也夠難唱，啊也可以自由吼。因為講自由其實當困難，因為自由唔係唔係方言嘛，嗰啲無關咯。自由一啲咧，一啲規則地位啦。所以講，而家唱羅山歌，佢有個羅山歌嘅名喺裏邊，所以唔係學別隻吼，就你用一個羅山歌嘅精神。係啊，古道傳統嘅一種嘅味道，但係用唔出價，用個現代嘅方式嚟表達。按你試過啦嘛？試過示範本睇個堂嗬。係啊。大家對羅山歌。講得不易唱。大家應該會裝上哈，裝上鼓勵。主要嚟，其實我哋唱嘅時間，我會經驗那一個時間，我唱客家歌呀，超過10年啦哈。我哋攞3個台後生，2008嘛，你係2007哦？哪？你2008張你去哦？2010了吧？冇，2008講嘅3個台後生樂團。你比我還要做啊？差唔多啦，差唔多，但係一邊可能做1-2張嘢嚟。2008啦，2008啦，嗰我就開始做都見超過10年啦，要12-13年嘛嗬。而且係對客家嘅傳統音樂同文化係越來越有認識個，越來越希望，而之後講迄個先生佢設計安尼嘅音樂嗬，其實做一本客家談到客家音樂新嘅可能性，個有傳統嘅味道，又有新創嘅安尼嘅精神，係啊，佢開發人全世界都最愛那一條歌曲，最喜歡什麼歌？那個風的渡嘅花香啊。風的渡嘅花香，客家詞我嘛嘅係風的渡嘅花香。你為什麼特別喜歡這首歌？同大家紹介一下。就是音樂上的感覺，歌詞的話我是沒有想那麼多啦，但是就是歌詞的話，你會就你還沒有想，歌詞也蠻有趣的，但就是音樂上的喜歡的程度，就是勝過歌詞這樣。哦。對，所以就是可能就講到這首就覺得你就不喜歡這首，其實是音樂上的。其實給唐有一浪漫。跟你家剛剛，你就是喜歡這個 romantic 的感覺嗎？我覺得就是剛剛好到位，就是它可能就是有你說在歌詞上的那個迷蒙感、romance 的內容的氛圍，可是我們做出來的時候，那個音樂上的感受就是像你說的那種迷蒙的浪漫。哦，原來你喜歡那種誒，係呢，你嘅你喜歡冇同樣。係啊，以就音樂人的看法啦，就重點表達音樂表達。確實冇唔錯，如果因為要做專輯吼，樂器簡單的東西點都冇容易做啦吼。所以要首歌，就每首歌我哋有希望講有一個特色，啊其中如果好多嘅發向吼，要包括編曲方面，像我哋樂器嘅彈奏吼，確實我本人談到講，也有特殊嘅東西喺裡邊吼，也係音樂人嘅看法冇完全冇唔錯啦。大家同上去談吼，實實去買陣先啊！咁今日開發特別帶呀 double bass 到節目當中來，好同大家紹介一下。
这支也是很老很老的琴哦，去上音东后堂。我都贵重的转辑都会用亚吉来录音的。对，就是用 double bass 比较适合这一次这些歌的氛围。然后，因为我们也决定没有用打击乐器嘛，所以这个乐器还蛮合适的。很重要，要不要录起来？上非常好听，同大家介绍，因为有人讲啊，也是大提琴，也么个大提琴就是大家觉得它大提琴，可是真的有大提琴来放在旁边的真的是小一号，所以它 double bass， 然后音域是比大提琴还要低，然后中文名称会叫低音大提琴或是低音提琴，那名称大家会觉得哦名字很长。对，但是其实它就是个我们在英文里面就讲 double bass 或是讲 bass 都可以这样。哦，做得弹一下，示范本太个好吧。哦，懂后它，因为第一上吼，大音有共振的感觉，本来有一种。幸福的感觉，所以也种专心咩，想要同大家分享的哈。好，也哈请大家了解下，继续多进来谈乐舞发言，还个同时去了解我两位我嘅盘，佢哋有咩想要講嘅話呢？歡迎所有好朋友轉到歡喜來咧！我係 Rita 林玉天，我係三橋台後生樂團嘅主唱。今半日樂團來到節目當中同大家分享好音樂。我哋咪 TPS 設計了快問快答喎，我咪5題嘛個題目，你哋還是會進行哈。唐公用5題，我們就看看每一個人心目中想象的這個畫面一不一樣哈。大家讓你聽看哈。OK， 請作答。題目係乜嘅？做對嗎？哦，今日跳做為三個台後生樂團嘅代表歌哦。代表歌哦。哎，不要偷看我的題目，不要偷看我的答案。好，我好嘞。好，時間到了嗎？還沒好嘞。好，我倒數直接算1、2、3一起彈哦。1、2、3，噔噔。我係三腳台，老師呢？你係三腳台？我真的發覺凱凡就是喜歡浪漫的歌，三腳台耶，你呀個三腳台，連來聲也就會衝，你是我鏘鏘。可是這一首歌，為什麼你覺得是代表曲？我也不知道，就是閃過。2010發行的卧龍整戲分享大家啊，數位上也一個整戲很係買得到。也係人哋推報走代表作。超，因為那種整戲算係三個台後生樂團正式用這個名字發行的第一張，而且裡面這首歌好多人喜歡。對啊。好。所以我第一個想到這個。哦，因為佢意思講三腳台係你嘅東西咧，你嘅三腳人哋三腳台後生，哦，做得安尼算有過關啦，哈，好，過來第二題，來，有冇一種困難嘅題目？哈，第二題係乜嘅呢？好，下次樂舞發言專輯最喜歡嘅一首歌，歌詞。我想寫兩，哇，很多字。好，好嘛。好，準備好了。當時好。排誰給你寫作文？好嗎？好，1、2、3，噔噔。好，我係我寫嘅專輯度，我特別寫2首海陸嘅歌曲，有一首係冰哦，一首係乜嘅？初。哦，對，這出新的出好。
各地都有一个购出世并可以先做一家人生如是有一家庭银行。我从俩基本有当到智慧的地图，所以我非常喜欢。该老师呢？漏不发言，你也太会打歌了吧？真紧哦，因为怎么发面哦？做嘛个也全是要用漏不发言哦，也当然也是经过当场的时间哦，啲时刻规种的专辑要一个精神都在系嘛，哦，所以我即个含喺人民讲就漏不同发言。哦，嗰其實阿文哥寫嘅歌有一個當神奇嘅地方，就係佢嘅音樂係有畫面嘅，有時候可能唔知係人學美術有關係嘛，你聽到歌都係真嘅嘅音樂有畫面係清講嘅，啊，嗰時候老夫發言係請大家多多支持。啊，剛剛寫嘅許了歌曲，好詳細，讓我睇一下，該開飯呢？等一下，你一定好好解释，点什么东西吹过来会让你很动心？那个阵阵，那个是阵阵吹过来对啊，阵阵，你喜欢什么东西？阵阵吹过来，那个就去听专辑就会知道了。我说你啊，你自己呢？我们在想的是音乐上的事哦。有的东西你都唔得讲，我说就是听音乐，听音乐就知道了。你真的懂他后会都会发凶，他都没跟我们说过。你懂多事情啊，你办不了解。真给懂什么好？哎呦，哎，我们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一致性的答案哈。有啊，贴的三个太出来啊。几毛人喺度共用。好，来第3题，抢出题目。用一个形容词描述另外2位成员。亚给哈，我亲后下，这个10秒钟可能不太够，扣网，拨好了，准备好吗？你好了。要一个人一句哦。好，好，1、2、3，锵锵。你的先都在吃。哦，我先了哈。我知道颜志文先生阿文哥他是理性与感性的综合，因为老师看起来就是他其实很理性，很有原则，不过佢有懂丰富的情感，然后他又特别係亚经嘅写音，我本来感觉他很浪漫。台体係安尼，所以我觉得你是理性与感性，有没有很像一本书？哦，不一样的感觉哈。有差不多700分了。哦，好，好。嗰我之後開飯係，一直以來我之後開飯，他都是很有他自己獨特的思路跟堅持，就是對於無論係音樂啊，也係其他的事情啊，然後他就會有自己的 tempo， 就是可能他慢一點或者什麼，不過佢就係就是蠻穩定走自己的路啦，係啊呢。好，好。好像有嗎？可以嗎？可以。紅嘅都可以發油。好，跟阿文講呢？哦，我想還很簡單哈。美麗、可愛、親切哈。這是我嗎？你們兩個都是啊。就是我們兩個都是一樣的評語哦。對，我們都是。對，你們兩個其實都蠻，我覺得蠻貼近我寫的這3個。當然男生應該講說，瀟灑了哈。懂得影響了，瀟灑。可愛是說，你兩首都懂得影響啊。哦，應該都會算單純。對啊，應該是說美麗、瀟灑、可愛的哈。啊，親切，就是你們兩個都有這個特質。就懂容易相處，強下啦哈，他強下攏，伊
唔好講有幾奇怪嘅脾氣啊，係啊，係，以後強下。好，給凱凡呢？嚴老師都是。哦，我們兩個都是嗎？我們兩個都是很隨性的認真，跟很隨性的認真。不是，你是說很隨性的認真的，還是很隨性的認真？這是一句。很隨性的認真。對啊。好，亞基發就在這裡面了。哦，好，睇大家看到就係三角台後上樂團3嘅目前為止冇共用嘅答案哈。唔過呢，其實睇下互相認識，好冇？因為時間嘅關係，其他好請見下集分享。嗰個亞伯其實我哋最近咩拍嘅 MV 啊，嗰個韓國做青島嘅事情啊，睇下拜好奇講，我哋數位上架，你負責數位上架，我們都上架了嘛？上架了。好，那該平台就會買得到。任何的平台，對，全部買得到樂不法眼，就可以買到我們的音樂。聽到有些是要月費的，那有些是可以購買的，這樣。全部都走的。對。哦。什麼？可以講啊，所以這平台都可以講。就是點，各大串流音樂平台都有。哦，好。今日就最近其實阿文講咩同你規劃就係講有青島巡迴嘅演出啦，嗬。對，因為疫情嘅關係，我哋還係就係一方面同你調整，個我哋包含可能要遊戲檢問啦，個獨立書店啦，個增建啲6隊嘅貨房哦。係啊，有樣。好，朋友睇下做嘅 follow 我哋嘅粉絲團，睇下做嘅搶下來電腦嘅嘅簽名藝術，請阿文講有一句話嚟推薦樂不法眼。樂不法眼係三角台後上以來吼，可以講輕貼拍的一種轉型啦吼，一方包括咧編織，用最簡單的方式。啊，人個就講，我哋嘅歌嘅全部當好彈，彈歌就會影響我聽人哋唱。係。好，今日嘅三角台後上樂團正經當身心同大家分享我哋最新嘅轉型，用簡單嘅編織做出冇簡單嘅音樂，希望大家會喜歡。什麼大家，什麼兩位？好，未有請大家等下繼續聽你欣賞嚟做運動哦，走嚟啦，愛聽音樂個。喜歡福喜來嚟節目嘅朋友，記得來你點讚、聽下個電視台嘅片頭，韓國愛分享出去哦，希望大家。